稍稍先高一点吧，好歹这个方向是对的。哎，老板拉什么货呀？就这俩小盒子，里边是铁件。你说就这俩小盒子到那儿了，售货人跟我说我没戴手套，你给我拿下来吧，不沉吧？我说不沉，我也没戴手套。说归说是吧，就这么2个小箱子，我就给他拿下来了。谁知道这是过什么瘾呢？说归说，闹归闹，别拿手套开玩笑。你没套，我没套，2个小箱，谁来闹？这得至少250公里吧？太远了。读音速340。喂，哎，老板，接这个单子到长乐的拉什么货呀？分析一下战术地图啊。晚上12点多，先到齐河，完了充满电，这一节山路跨黄河大桥，然后走高速到邹平，然后差不多也就1、2点了吧，就困了，睡觉。睡醒了，明天早上再去长乐，哎，走这一节 ，OK， 完美。过济南的时候上高速，跨了黄河大桥，跨了那节山，还是挺划算的。而且那时候1、2点也都犯困了，老晚上饭吃了。买点水跟饮料啥的。这个车连尾灯都没有。这个流水嘚儿就上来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